欢迎收看本节目，我是主持人小翔。近日，星巴的燕窝门事件可以说是迎来了高潮，他本人一改之前的做派，主动道歉认栽，并且还提出了6200万的高额赔偿。只不过仅仅赔钱的话，能否就把此事了解，现如今可没有个明确的说法。但是从各方面的态度上来看，星巴想全身而退貌似也不是那么简单的星巴带货、糖水、燕窝退一赔三的态度值得肯定。但很多网友认为的应把退一赔三改成假一赔三，特别是著名打假人王海一直是揪着星巴不放。就在近日，他也再度爆料，就是燕窝的生产厂家之前曾经提醒过星巴，卖的就是饮品而不是燕窝，但是为了营销效果，星巴还是称自己卖的就是燕窝。因为除了赔偿的问题之外，现在还涉及到了法律纠纷的问题，毕竟厂家制假售假的话，那么责任可就大了。而星巴如果也是知道是饮品而非要当成燕窝来卖的话，估计就不是花钱能解决的了，只所以要赶快赔钱，那是因为星选还要继续做，继续赚更多的钱。星巴又颇有积蓄，所以就有了担当，厂家赔付能力未知，可能破产跑路，那么再发生问题，小的主播都能赔付吗？应该是跑跑跑吧，直播带货，这根本就经不起时间的检验，至少目前这种方式的直播太粗糙。先不说产品好与坏，这种方式的不足是非专业的人硬要去做专业的事，就好比卖燕窝的根本不知道啥是燕窝，卖汽车的根本不知道基本工作原理，这帮人唯一的长处是占据大量 IP。 只不过国家规定假一赔十，现在不是厂家假，人家没有告诉消费者满满都是燕窝，人家上面明明白白写着燕窝饮料，厂家配料表上写得明明白白，现在假的是你星巴，虚假宣传的是你星巴，是你一贯嚣张的斩钉截铁地告诉你的粉丝全中国做供应链你最强，你对一个产品三天就能了解，你声泪俱下地告诉别人选品有多认真，你有多伟大，贴钱给粉丝，你多爱你的粉丝，又跪又哭的演戏，别人才会相信虚假宣传，才会买燕窝，不是你造假是谁？诚信红线不容跨越。应该说星巴事件成为直播带货一个转折点，因为疫情让直播带货成为风口，于是各位网络大咖都想成为那天飞起来来的猪，于是各种平台纷纷打起主意，大肆宣传和推销直播带货。当然为了防止产品质量纠纷，于是分销给很多所谓文化和代理公司，打着平台幌子让这些中间商去忽悠各种具有流量公众人物去带货，这种营销模式天然具有欺骗性。星巴只是个商人，捐款做公益只是商业行为，直播带货需要粉丝，要流量，要知名度，捐款后粉丝暴涨2000万，有没有人知道直播带货2000万粉丝多久能回本1.5亿？可以说是捐款可以抵税，涨粉赚名声，附带数倍经济效益，名利双收，一举四得的一次捐款策划真的很牛逼，这个投资最少有10倍的收益，是时候回笼资金了。现在厂商主动跳出来把责任再度推给了星巴，不知道星巴如何解释明知道是饮品非要当真燕窝卖呢？今天的节目就到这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点击订阅收藏不迷路。